普吉岛开飞机是怎样的体验呢？等会儿呢，我们就坐这个飞机上天上面飞20分钟，然后看一下这个普吉岛的海景，在天上俯视，不知道是什么感觉呢？走。普吉岛没有体验跳伞，但可以体验开飞机。哇，有那么多飞机给我选，那我就选一辆好看的。那坐飞机之前呢，机长先给我们做安全讲解。机长会告诉我们等会儿飞机的飞行路线，路线是按照体验飞行的时间长短而指定的，不同时间不同的路线。飞机有2座的飞机和4座的飞机，今天我们人多，选择了4座的飞机。坐在前面的副驾可以开飞机哦。现在工作人员示范穿救生衣。来喽，登机喽！系好安全带，准备起飞。哦，话说这个飞机升空跟下降呢是尤为关键的。飞机顺利升空，一切数据稳定后，机长会给你驾驶飞机。有人说开飞机会上瘾，可能是因为给你一种自由自在的感觉吧。现在给你们好好看看普吉岛的海。愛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，去講心中理想，不會俗氣，猶如看得見神氣，才能歡天喜地。時間過得很快，沒反應過來，我們就安全回到地面了。這個空中旅程真的非常愉快，讓我們很難忘。如果你來普吉島，會來體驗嗎？